打呼感到很困扰的情况。打呼基本上是每天晚上都会啦，但是可能特别疲劳的时候，那个呼声真的它反应是特别大，有时候大到早上起床发现，他怎么睡在客厅的，就是已经大声到他真的没办法在我旁边睡了。那他说他推我好几次，我也都没反应的。以前其实很少这样，但是后来的确每个月都会有几次这个状况，所以也是那时候就意识到说 ，OK， 那可能要来想个解决方案处理了。太太有试过什么方法让你不要打呼？戴耳塞，然后推我把它推侧睡，侧睡会好一点，但是还是没办法100%避免，就是都无法解决的，所以最后才在试一些其他方案。有尝试过其他止鼾方式吗？像那个开刀的之前也都有评估，因为不喜欢侵入性嘛，然后呼吸器那个超大一台，而且那一台我记得好像也蛮贵的。那后来就是评估说，不如先从这个试试看。改善打呼之后，太太有什么反馈？就蛮开心的，可以正常睡觉，比较不会打扰到她的睡眠。